哎呀，兄弟们，太热了，夏天真的是太热了。看一看，刚下班啊，回到我的出租屋里边，哎，真的是太热了。外边39度、40度，这屋子里边啊，最少得50度，真是太热了。看看，满头的大汗啊！这种天气啊，晚上不开空调啊，根本睡不着觉。所以啊，我每天都开空调，一开就是开一夜。但是啊，我的电费很少，就是一天啊，只要1度电开空调，真的。今天我把这个方法分享出来，分享给你们，你们呀一定要给我点点赞，点点关注，拜托了。真看看，全是汗水呀，太热了。大家看一下，这就是我租的房子，看一看。哎，夏天太热了，租房子啊，一定要找一个带空调的。看一看，这就是我房间里的空调，大家看到了没有？还是挺好的。没空调啊，晚上根本睡不着觉。就是这个夏天啊，你们都开空调了吗？一个月啊，用了多少钱的空调费呢？就是电费啊。我每天啊都是这样开空调的，一天啊只需要1度电，一个月才30度电。今天啊，我把这个方法分享出来，家里有空调的，每个月好几百块钱电费，不敢开空调的。这个视频啊，你们一定要看完，然后点赞转发出去，让更多的人啊都可以在夏天用得起空调。哎呀，现在真是太热了。大家好，我是胖老弟。今天啊已经是这个大暑节气了，可以说啊到了最热的时候。以前啊咱们那个时候夏天啊热的时候，咱们这个去暑的方法呀，就是用那种手拿的扇子扇，然后这个夏天就过去了。到后来啊，就是有了这个电风扇，电风扇呢也是怎么说呢，挺凉快的，但是啊，只能是一个地方。现在呢，科技发达了，咱们啊都有了空调，夏天来了再热，吹个空调就凉快了。可是啊，吹空调每个月的电费啊，实在是太贵了，太多了，有的几百块钱，有的上千块钱，根本交不起。可是啊，如果你们啊，就是每个月吹空调要几百块钱的电费啊，我只能说你不会开空调，不懂空调。你听完不要生气，下边我就是怎么说呢，把我的方法告诉你，你就明白了。如果你这样开空调的话，一天啊只需要1度电，对，你没有听错，一天只需要1度电，你相信吗？看完这个视频，你肯定会有所收获的。大家看一下，这就是我家空调的遥控器，真的非常简单。然后呢，这里啊就是我家的空调了，也是一个3级的。正常来说啊也是挺费电的，但是啊按我这个方法，一天只需要1度电，真的。而且啊每天晚上让你凉凉快快的睡觉。其实啊方法非常的简单，咱们啊就是回到家以后啊，开空调之前一定要把这个窗户全都关上，是不是？一定要关上。然后呢，这一步就是拿起咱们的遥控器，打开开关，先把空调给打开，然后直接调到最低温度。你们呢可以调到16度啊，我的这个是个老空调，只能调到17度。看了一下，是不是？我为什么要调到17度呢？17度应该是更费电的，是不是？你们呀，听我慢慢的说吧。哎呀，
打开空调了，终于有点凉快了。我为什么先打开17度呢？因为啊，咱们刚下班，刚进入这个房间，现在这个屋子里面的温度啊是非常高的。你刚才看到没？我一进屋，衣服都湿透了，脸上全部都是汗。这个时候，咱们打开空调，就是先把这个温度啊，就是这个房间里的温度，赶紧的降下来，是不是？这个时候一定要调到最低的温度，因为啊，咱们可以最快速的、最省电的把这个空调啊开到这个17度，就是我的是17度，你们可以开到16度，把这个房间里的温度变成咱们的这个空调的最低温度，知道吗？等这个啊，你感觉到房间里边凉快了以后，咱们一定要再调整这个温度了。这一步非常重要，给你们看一下操作。就这个开最低温度啊，应该5分钟左右，这个室内啊就会比较凉快了。这个时候咱们要把这个温度调成，很多人以为啊，我肯定是要调成26度，不可能，因为很多人都说啊，26度才是最省电的，其实不是啊。咱们看到我调到多少度？27、28、29、30度，看到没？我每天都是调成30度，这个时候啊是最省电的模式了。有的人肯定要说，30度这个就是这个温度能不热吗？下面我给你们啊仔细的讲一下，看一看我的这个风量还是挺大的，看看这里吹的。我为什么把这个空调开到30度呢？其实啊，等到咱们那个房间就是变成最低温度，就是这个时候啊，咱们可以把它调成30度。其实30度啊，只是说啊，这个房间里温度啊是30度，但是啊，它呢吹出来的还是这个冷风的，所以啊，这个温度啊是咱们人体啊最舒服的温度，可以晚上啊睡一个好觉。这样呢，你呀身体舒服了，而且呀这个电费又省出来了，真的是一举多得，真的。如果你开个26度，你晚上睡觉啊，肯定要盖一个被子，是不是？你不盖被子，你就会感觉非常冷，你就会得这个空调病，是不是？感冒、发烧、头疼、四肢无力。如果呢，你开到30度，这个时候啊是不冷也不热，最容易咱们这个有助于晚上睡眠的。所以啊，就是怎么说呢，不要再开26度了。26度啊，它不仅不省电，而且啊还会让你啊身体不舒服。看完我今天这个视频，肯定对你们啊都有所帮助。你们学会了以后，一个月怎么说呢，肯定能省好几百块钱电费。这个不是我吹，用过的你们以后啊可以回来给我回复一下，看看是不是确实比上个月的电费省了，是不是？还有啊，就是咱们这个空调，我再给你们说一下，我这个方法是谁告诉我的？就是我今天啊，空调啊突然啊就是怎么说呢，吹出来的风啊它不凉快了，然后啊我就找了个维修师傅，他就给我说啊，这个空调啊用的时间长了，用的时间久了，一定要按时清理。你不要是不清理啊，你开多少度它都是费电还不凉快的，知道吗？大家懂了吗？一定要按时的清理，然后呢一定要怎么说呢，建议大家还是少吹空调的。因为啊吹空调，你要是经常在屋里还可以，要是吹了空调以后去外边，然后呢再从外边再回来再吹空调，这样反反复复很容易得空调病的，真的。好了，今天啊就把这个方法分享给你们了，看完一定要点赞
关注、转发出去，让更多的人知道这个方法。拜拜。